新年之际啊，演员马丽是受邀来到了上海，接受了某报刊评选的最具票房演员的奖项。那之前呢，她也是因为一部电影《夏洛特烦恼》，马丽的演艺生涯迎来了一个转折点。在此之后呢，好像在电影方面没有什么大动作，不知道在忙些什么，问问她本人吧。身体抱恙，脚上有伤。乍一看，马丽2017年的开头有点小瑕疵。啊，我现在都穿不了高跟鞋了。本来说是这个像美美的出现在上海，但是不行啊。医生说得2个月才能够完全养好。此前难得休闲看了部电影，还上演了惊险一刻。我前两天看那个《血战钢锯岭》啊，特别好看的一个片子。对。但是看到一半我就出来吃救心丸了，一点都不夸张。不是它场面有多吓人，而是。的那个影院是那种四面全是那种立体声的那种，我就震撼的我不行，我完全受不了了。但是以前的跨年夜基本都在演话剧，今年以电影演员的身份出席活动，还收获了主办方颁发的最具票房演员奖项。这个新年礼物让玛丽感到了一丝满足，挺好的，换了个人生。不过得奖的电影《夏洛特烦恼》已经是2015年的事了，纵观2016，玛丽没有任何新片上映。这其中自然有挑剧本的原因，当然也有玛丽自己的考量。我的顾虑太多了，就考虑这个考虑那个的，所以就会很辛苦。夏洛特烦恼成名之后，由于担心超越不了前作，玛丽压力大到一度每天只睡2个小时，还因为身体原因晕倒转而送到医院。好在经历一段时间的调整，现在的她学会放下包袱。2017年，她将分别搭档贾乃亮和古天乐带来2部新作。最满意的还是好像做回自己吧，之前是一个东北的特别典型东北女汉子的形象啊、然后后面我是第一次演妈妈，小芈月、刘楚甜演我女儿，还有星原，儿女双全在戏里面啊，很幸福。你知道，就是一拍到我们一家四口的戏的时候，古天乐自己也说，他说我很少拍戏能拍得这么轻松和开心，特别是那个刘楚甜，特别爱吃啊。就是我们只要说是一开机之前，他一直在吃在吃，刚进组的时候都不接戏。这样美好的画面让玛丽也忍不住调侃，自己以后也要生至少2个孩子，只是这个愿望估计他暂时还实现不了。遗憾啊，就是2016年就恢复了单身。这个算是小小的遗憾吧，不过我觉得有结束才会有开始。热心天地上海独家采访报道。